离多伦多北部180分钟，紧贴在庄严的森林里，闪耀的湖和位于721亩树木繁茂的悬崖，震惊俯视北部海湾城市，是一个学习环境的 Canada 学院。在这里，您将发现一个个人化的环境，和能够擅长在这所学校提供许多专修课程的当中一个。Canada 学院的学习环境将会教你现实工作世界必须的重要生活技能，和我们的毕业生找到工作。Canada 先生与创造自立优秀环境，所以我们继续成长，并且不断改进我们的服务和设施。例如我们最新技术设备的饮食和旅游业中心，不仅以教室和会议中心为特色，而且包括用餐室、厨房和实验室。Canada 航空学院经营在一个87000平方英尺的校园里，位于北部海湾的 Jack Garland 机场旁边。这个前要设施获取了国际认证。Canada 学院是加拿大的当中一个首要航空教育家。形象艺术学生可以使用业界标准仪图片编辑、图例解释、夸克和闪光动画软件为特色的 Mac 计算机。Canada 的学生能够在安置146人新增加的公寓样式宿舍找到家的感觉。Canada 学院 Independent 大学分享校园，给你不会在别处找到的各种各样的事件和设施。我们拥有安大略省学院系统最大的图书馆、The War 酒吧和烧烤餐厅，以酒吧、休息室、全面菜单、巨大办音系统为特色，和整年主持大有名气的音乐团、娱乐和喜剧节目。主要自助食堂提供充分的北美式饮食选择和简单而快捷的午餐。您并且可以以合理的价格在饮食、娱乐专科经营的 Canada 餐厅用餐。无论您是校队队员或业余运动员或消遣娱乐热心者， Canada 都有您的所好。竞争在大学校队男子和女子的排球、足球和快球比赛，参加业余篮球和曲棍球队。如果您想寻找消遣活动，参加徒步远足、自行车、划独木舟、水上运动、滑雪和雪上滑板运动。Canada 的联动房屋样式宿舍，让你体验到居住紧挨一切好处的环境里。教室、社会活动、特殊事件和徒步远足路径。在这个明亮舒适的新家，你拥有互联网装置的卧室、共用厨房、大型饭厅和客厅区域、4件套和2件套的洗手间，方便享用洗衣店设施、邮政服务、干洗店、医疗服务和贵州的公共汽车服务。2004年开装的新公寓样式宿舍有6层4套间的卧室，从而允许各名学生有他们自己的空间。Canada 集成许多安全特点，去创造一个安全生存和学习的环境，包括24小时安全巡逻、监视照相机装置在校园和宿舍住所路面、校园步行服务提供车和宿舍之间的伴游。Canada 信足多元化文化和自豪地提供所有学生一个在家感觉的舒适和欢迎的学习环境。Canada 学院提供世界各地的学生独特的机会去体验真正加拿大的文化。设置在一个安全美好的学习环境里，您会发现作为一名国际学生所需的服务范围将会得到充分满足。土著居民学习单元是传统土著文化和 Canada 学院文化之间的一座桥梁。雇用全职土著居民员工，这个学习单元提供传统资源、长辈和教练课程、学术和普通咨询服务，从而保证正面的学习经验。选择您的高等专科教育路径是一个很大的决定，和要求很多的计划。对许多高等专科学生来说，他们的主要关心是财政细节。在 Canada， 我们认可您的关心。去年我们自豪地授予了超过60万的奖学金给我们的学生们。
我们提供各种各样的选择去援助学生们与专科教育相关的费用。天德朵的财政援助办公室随时协助您和支持您的需要。不管您所需要的任何学生服务，从计算机到学习辅导、咨询、健康和儿童保健，天德朵学院都可以提供您需要的一切，从而使你的学院经验更加成功和鼓励。北部海湾位于 Nipissing for Trout 湖岸，是一个小型而安全的四季城市，拥有大型社区的设施，但是少数的问题。您可以享用好的餐馆、电影、街市和购物中心、现场娱乐活动和充满活力的夜生活。不计其数的湖和森林形成一个壮观的北部海湾背景，您将会发现室外活动是一张从未结束的名单。结合所有这些设施和低廉的消费水平，从住房到娱乐和交通，您将有许多的原因去选择天德朵学院和北部海湾城市。来天德朵学院，您不仅只是一个数目，充分利用小型课室的好处，从而真正了解您的教授，体验一个动态和乐趣的校园社区，位于在安大略省最美丽鱼化的区域。即刻申请天德朵学院和擅长在我们学习的环境里，